嘿嘿，金马喜安闹，不能停下来了是不是？舒服到开始理毛了。干嘛？你这眼神是什么意思？没有信任我不摸了。哼，我就当你跟我示弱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毛茸茸的触感真的挺容易上瘾的。好了，你不要再看了。干嘛？你不会还要摸吧？你这摸到秃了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最后一下哦。好了，你不要再这样看我了，你也去找你爸啊。你这样我就只要摸你都不用做事情了。快点追踪我，我要让我爸买更多罐罐。